月6日在维也纳开始首期录制，而成员则是除迪丽热巴因档期冲突退出以外，邓超、陈赫、李晨、杨颖、鹿晗、郑恺、王祖蓝七人依旧全员回归奔跑吧第六季。奔跑吧兄弟已经录制过5季了，而从第3季开始，跑男就一直保持着邓超、陈赫、李晨、杨颖、郑恺、鹿晗、王祖蓝这七人组合，只是在第5季里因为杨颖暂时缺席，所以加入了迪丽热巴，而后杨颖归来也就成就了跑男首次出现两个常驻女嘉宾的场面。而在前几天，迪丽热巴宣布因档期冲突无缘跑男第6季，而随后跑男就官宣第6季成员依旧是七人，没有选择新的女嘉宾来替代迪丽热巴。而在第5季跑男结束以后，鹿晗公布了恋情，宣布女友是关晓彤，鹿晗也带着关晓彤参加了跑男成员的聚会。而有知名大 V 爆料，关晓彤是跑男第6季第1期的女嘉宾，将在第1期与鹿晗公然撒糖。虽然这一消息还没有得到官微的确认，但是却引起了很多网友的争议。要知道鹿晗从加入跑男以后圈粉无数，直接成为当下最火的小生之一。而在鹿晗公布恋情以后，很多女粉丝大喊失恋，而且更有很多粉丝直接改变鹿晗与关晓彤分手之类的名字。而得知关晓彤有可能会参加跑男第6季第1期，很多网友纷纷表示抵制，毕竟撒糖无罪。但是公